今天呢，我们来看的是一款电竞笔电。老实说呢，它的整体表现我是觉得非常棒的。可是呢，它的价格呢就会让你犹豫一下。你好，我是Min，今天我们来看的就是 Lenovo IdeaPad Gaming 3i。3i 的 i 呢，代表就是它是 Intel 版本的。那么它是搭载 Intel 12代的处理器，我们也知道 Intel 12代处理器的性能表现是非常不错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简单了解全新改款的 IdeaPad Gaming 3i， 看看它到底升级了哪些配备。这一期呢是一个虚拟开箱啊，虚拟开箱呢并没有详细的去介绍产品，只是通过比较简单易懂的方式让你们了解产品。影片开始之前呢，不妨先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为这部影片点个赞和留言。欢迎收看虚拟开箱。IdeaPad Gaming 3i 的机身呢是由塑料打造的，它的屏幕呢是支持单手开合，开合角度呢大约是150度。不过根据网络上的评测呢，他们说这个屏幕呢会有点摇晃啊，当我们在移动这个笔电或者太过激烈的打字的情况下。不过我人使用呢应该是 OK 的。笔电的厚度呢是21.8mm 到25.9mm 之间，重量是2.6 kg。我觉得这次啊整体上相比前一代都会更加厚重一些，好像变得更加强壮的感觉。它是有两个尺寸的，15.6寸或者16寸。我们先来看15.6寸的，它是有 Full HD 或者 WQHD 的版本，还有高色域和低色域的。不过呢这一代的 IdeaPad Gaming 3i 呢都是高色域的会比较多，高色域的版本呢都是有支持 165Hz 的刷新率，而低色域的就是 120Hz 的刷新率。在亮度的部分呢 ，WQHD 是350尼特，高色域 Full HD 呢是300尼特，低色域呢是250尼特。如果16寸的版本呢，就有 WQXGA 2560x1600或者 WUXGA 1920x1200。它们都是16:10的屏幕比例，支持100%的 sRGB。亮度方面呢 ，WQXGA 呢就是500尼特 ，WUXGA 呢就是300尼特。基本上我们在市面上可以找到的都是 WUXGA 的版本，15寸的就没有什么看到。我个人呢会更加推荐选择16寸的版本啊，因为它的16:10的屏幕比例呢可以提高整个 B 面的屏占比。我们能看到15.6寸相比16寸的版本呢，它的底部的黑边呢就会更加厚一些。16:10的屏幕比例呢，也可以展示更多的纵向内容，所以对于办公使用者用来做 Excel、Word 或者浏览网页呢，也会更加方便好用。在屏幕正上方呢，就有一个 720p 的 Webcam， 那么整个摄像头的上方呢是有稍微凸起来的，设计看起来呢就是一个突出的刘海设计。不过整个突出的部分呢，会让你在打开笔电的时候更加方便好拿手。机面的部分呢，它是一个全尺寸的键盘，有 Numpad， 它也是有很多种背光版本，有白色、蓝色，但是在市面上呢，更多看到的是 Fortune 的 RGB 背光。至于打字的手感呢 ，Lenovo 的键盘一路来的表现都是属于比较好的。根据网络上的评测呢，它的手感整体表现还是不错的。在 L 接口部分呢，左侧就有 USB-A 3.2 的 Gen 1和 3.5mm 的 Audio Jack。在右侧呢，就是有另外一个 USB-A 3.2 的 Gen 1，没有错，它把大部分的接口呢都集中在了后侧，分别就是有 HDMI 2.0、RJ45、USB-C 3.2 的 Gen 2、Gen4、DP1.4 和 PT 3.0，还有最后一个呢就是电源接口。Intel 版本的 IdeaPad Gaming 3i Gen 7在处理器的部分呢，一共是有4款型号，分别就是 i7-12700H、i7-12650H、i5-12500H 和 i5-12450H。数字越大呢，也代表性能越强。它们的核心数量呢也是有所不同的，这里呢我就不一一说明了，你们自己看这个列表。在显卡部分呢，一共是有3款可以选啊，分别就是 RTX 3060 6GB GDDR6。TGP 呢是105瓦 ，RTX 3050 Ti 4GB GDDR6，TGP 呢是85瓦 ，RTX 3050 4GB GDDR6，TGP 呢是80瓦。它们都不是满血的版本，但是也不是最残血的。在 RAM 的部分呢，普遍都是搭载了一条的 8GB DDR4， 它一共是有2个 RAM slot， 所以呢是支援更换和升级的。如果预算足够的话呢，我都会建议直接升级 RAM， 因为无论是玩游戏还是用来应付一些内容创作的工作呢，更多的 RAM 也会更有帮助。储存的部分呢，它是有2个 M.2 的 slot， 普遍呢都会提供一个 52GB PCIe 4.0 NVMe 的 SSD。对于某些用户来说呢，他们需要更多的空间，那么都是可以去更换升级的。
在电池的部分呢，都是搭载了71瓦h 的电池容量，相信有了更大的电池容量呢，它的日常续航表现呢也是会有所提升 ，maybe 日常办公使用可以在6个小时左右。为了有更长的续航时间呢，在电脑的设置中也是可以调整 GPU 的工作模式的。那么它有一个模式呢，是可以只使用核显来运行的，从而降低电量的消耗。在无线连接的部分呢，它提供了 WiFi 6和蓝牙5.0。AltaPack Gaming 3i 搭载了双热管和双风扇的设计，它们这次一共是有4个散热出风口，分别是左右两侧各有一个，而后面2个。而且官方也说明，这一次相比上一代呢，它的进风量是有提升了18%，所以相信它是会有更好的散热表现。在网购平台上呢，我们能找到的只有4款配置。第一款呢是搭载 i5 12450 RTX 360。16GB RAM、52GB 的 SSD， 然后它是16寸的高色域屏幕，售价是在5699。不过呢，优惠价我们能找到5099。我也有看到一个价格是在4699的，我觉得这个价格呢还是可以接受的。第二款呢是 i7 12650 RTX 360 16GB RAM、52GB 的 SSD。同样是16寸的高色域屏幕，售价是在6099，优惠价呢是在5899左右。第三款呢是 i7 12650 RTX 3050 Ti 8GB RAM、52GB 的 SSD， 16寸的高色域屏幕，售价是在5299，优惠价呢是5099左右。第四款呢是 i7 12650 RTX 3050 8GB RAM、52GB 的 SSD， 16寸的高色域屏幕，售价是在5099。我觉得直接选择 RTX 3050 Ti 的版本吧，价格也是一样。总结来说呢，我觉得 Lenovo AltaPack Gaming 3i 这次确实有蛮大的升级，像是全新的外观设计，还有16寸的屏幕。这个16比10的屏幕呢，确实会让它加分，电池容量也更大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市面上能找到的型号款式呢，都是采用这些阉割版的处理器。虽然说它们不差，但是像 i5 12450 相比 i5 12500 呢，性能差距还是有的。不过在官方网站购买，你还是可以找到这些满血的处理器啦。所以 Lenovo AltaPack Gaming 3i 会成为你的选择吗？它售价是在5000到6000左右，变高了，因为它之前呢都是属于那种 budget gaming laptop 3000多、4000多就找到了的。不过它的配置呢都是有升级了啦，可能就要不同的角度去定位这款产品了。你为这款电竞笔电打几分呢？影片听完之后的话呢，记得点赞、分享、订阅我的频道、关注我的科技内容。这个是我的 IG， 可以去关注我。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。